戴着口罩，骑着单车快跑，多么轻快美妙。你是风派哦，还是电风派去？你安尼笨会着伤呢。你考验大家，看大家默契到多位啊！你这需要轮到的人都爱来的机会。哦，有一首歌曲叫做《我爱口哨》，大家不听过吧？我爱吹口哨，哟。哦，有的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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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看什么？什么人？什么人？口哨啊，嘿。哦，口哨啊，口哨是对家来哈，啊来。哦，我就唱好啊！啊，对啊，江老师先气一遍来，你家己唱家己可惜啊！来，我爱吹口哨，骑着单车快跑，多么轻快美妙！哎，有啊！好，可惜啊，来哈，好来，好厉害哦，好吹哦！你能归平啊？贵宾们，江老师来讲哈，好来，一，一，贝贝这边哦，一，贝贝开始，来，请就位刘佩，吹不出来。我爱吹口哨，骑着单车快跑，多么轻快美妙。你是风派哦，还是电风派去？你安尼笨会着伤呢。你是咧喷垃圾？一边喷边口哨啊！你不会吹口哨啊？哎呦，啊什么的口腔湿尿啦！来，陈小金就会了，没有泪。要温柔啦，不然吹不出来。我爱吹口哨，骑着单车快跑，多么轻快美妙。鬼啊！吹错了啦！为什么你们都不会吹？其实阿力伯伯没，因为一般的女生都是让男人吹口哨。对呀，还有自己在吹的啦。这曹云亮那我得呕口哨啦。有啊，来来来，你会就是。没有，我先试，我先试，找包先来。来老孙来。我爱吹口哨，骑着单车快跑，多么轻快美妙。问题是你是男的，你吹他不爽啊！你来，你被爱着给他。你来，对，他唱女生伴奏。我爱吹口哨，骑着单车快跑，多么轻快美妙。有一点点好会吹，真的好会吹哦！拜托哎，都来要麻郎就是吹啊！我要吹高雷嘞，我跟你讲。我刚刚是请直播一点，那我呢？大哥，等会。但是男生虽然男生比较会吹，但是还有看谁吹的比较好。哦，真的有一些有力道。我爱吹口哨，骑着单车快跑。多么轻快美妙！哦，哎呀，你确定是你吹的吗？很响哎，我觉得这个你轻吹，可以轻吹吗？因为呢，吹口哨呢，你的嘴爱尖，而且呢，那个孔洞要刚刚好，它才有高音的出现。但刚才你嘴巴没嘟起来就有声音嘞，顺哥。哎呀！你想问的，我带的家人乱乱，规家啊，迄老母分袂出来，我去讲死了。哎呦，阿叔来进来哦，迄个我去的啦。